小物品也会成危害的。咳2年，误以为罹癌，开刀竟取出辣椒尖。对啊，厉害吧？是急诊室医师往脑自然吐进去。辣椒尖呐，这是发生在中国的浙江啊。那有一名男子哦，就是他咳了2年，一直没有好。而且那种咳呢，感觉又不像感冒，但他一开始一定以为自己感冒嘛。所以就是一开始先自己买成药啊，后来吃了没有用，再去看西医、中医，他都看过，但是就是还是一直咳。那他就很担心自己是不是有肺癌，才会一直咳嘛哈。因为我们都会去爬文，会去查，所以他想我还是要去大医院做检查。后来他就做了支气管的先做 X 光啊，有异物在，然后就用内视镜去照，发现说怎么有一根那个辣椒尖在？就把它先夹出来之后问他说，你本人是很喜欢吃辣吗？他就想了一下，他说我没有很喜欢吃。他说那你过去有没有吃过因为他是不吃辣的人，你有没有因为这样？然后咳的时候，对，呛到了，然后把这个辣椒尖从你的食道滑到你的气管去了。对，那他就想老半天说好像有一次去吃喜酒，然后那个就是辣的螃蟹什么的。那因为他不能吃辣嘛，但是别人就跟他说你吃吃看，一点都不辣，结果他吃一口就马上呛到了，所以可能就是因为这样跑进去气管，就跑进去他的气管，所以还好。不是肺癌啦，所以这样夹出来，虽然他咳了2年，那因为我自己是也有过这种经验，就是我也会害怕。知道辣椒尖哦？不是，我是曾经呢，就是我不是植牙嘛那就是医生有帮我做了牙套，那我那一颗牙齿要25000。那通常第一次他帮你粘上去的时候，他会跟你讲说，我们先不要粘死，你先回去试一段时间，对，再把它做死，下次来再把它粘死。但记得羊排不要吃啊，会粘牙的麦芽糖那些不要吃，免得你的牙齿掉下来。对，因为怕粘起。对嘛？那他没有讲玉米不要吃啊，对不对？我就吃玉米啊，因为我是在门牙的犬齿。就我吃一次之后就发现，牙齿空空的，我把牙齿吞进去了。我吞进去，我就很怕它不出来啊，赶快立马打电话给那个诊所的助理说怎么办？我把牙齿吞进去了。他说没关系，你这几天帮我吃多一点高膳食纤维的食物，这样子青菜什么，就跟我讲了几个。我说为何？他说就看他可不可以把它排出来这样子。所以我就真的有感觉去上厕所因为你看到玉米了嘛，因为玉米有时候不好消化，对，那中医师应该很清楚玉米出来，我想说就是它了。会不会把玉米倒上去？没有啦，就是哪个你看到玉米就知道说这个粪便应该就是你那天批的，我以为掉下来会抠。所以你就拿那个同一批的，你就捏着自己的鼻子，然后拿那个竹签去拉真的看到我的牙齿，真的假的？真的就捡起来狂洗，粘回去了。还好没卡在肠道，算好运。我跟你讲，一辈子经过，只记得他要经过大肠直。之前清肠的时候，我真的在那个诊所马桶里面看到那个牙齿。是哦。我如果有的话，我真的要把它捡起来还病人呢。真的。25000，真的。2万有时候还不算贵的。对。哪个本人在这里耶？本人在这里。本人。别忘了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并按下小铃铛看我们最新的影片。如果想要收看更精彩的内容，记得选旁边的影片哦。